你在干嘛？啊？师尊，我可以解释的，我真的可以解释的。别生气，别生气。是这样子的，我本来是想让无鸟进来上个洗手间，但是他肯定是想这么豪华的厕所，那没想到他就飞到上面去了。但是我猜你肯定没有从那个角度看过你们家洗手间吧？那等他下来，他跟你说一下。我真后悔把你们俩放进来，真的。我现在给你一分钟，连人带鹅。 马上给我消失！你先别急，别急嘛，那总得让我把他哄下来吧。我鸟，你快下来啊！计时开始。我鸟，我知道你是想帮我体验狐神的角色，感受那种俯瞰自己疆土国域的感觉。我已经明白了，现在已经杀青了，完结了，快，赶快下来！十秒。我鸟，我告诉你啊，你要是再不下来的话，我就会把你变成一只光秃秃的鹅。 你是不是害怕了？我知道你害怕了，你你给我下来。行，那就罚款。带陌生鹅回家，罚款五千。啊！弄脏浴室，五千。<我 S 1> 现在还在上面不下来？你觉得我应该罚你多少？那，我想办法，我立刻想办法，我想办法，我想办法。这个这个这个这这这个这个这个，我来我来。 下来，站过去。要不我先帮你，石总，没关系，我可以。离我远点儿。我鸟啊！你乖啊！你让石总把你抓下来，然后你就会，你就……你闭嘴。嗯。 thank mm -hmm. you 我今天就要见到十一，我可不可以要一点十一的东西、啊？遵命，啊，遵命，遵命。这个口琴，口琴是十一送我的。 好甜呀！啊、哎呀，没想到这个鹅破坏力那么强。哎，我、哎哎、鸟，现在这鹅证物证俱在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大人，我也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是谁做的。你还太年轻了，我跟你说，在这个世界上有一种东西。 毛膏，将这个东西轻轻地在你的羽毛上滴上，你身上的羽毛就会一片一片的脱落，然后变成一只光秃秃的鸡。怎么样，怕了吧？是石么是石么指使我的，石么皇天不负苦心人，我终于找到了元凶。说，你有什么话要说的吗？怎么可能是我？我会干那么无聊的事吗？肯定是他自己越狱了。 是你吧？啊、我娘，我娘，你知道这个口琴对我来说有多重要吗？这可是十一的口琴啊！切，脑残粉。